第四高中温水游泳池已经开幕八个月，不过找无救生员的问题到现在也是也未解决。所以森林游泳协会就想到，为其协助在地民众拥有足球能力，进一步可救生员进教。所以伫4月25号到5月7日，免费开办初级足球班。因为救生员甲教练会使讲拢无，所以就是准备要伫咱台西国中。要来开这个游泳自救班。不过，根据台西高中校长的观察，乡民使用游泳的机会非常少，所以校长也希望透过这个机会推广游泳的风气。在冬天的时候，人数真的不多哦。这样假日开放的时间啊，平均下来大概10-20个。那现在天气渐热，那人数虽然会增加，但是也都是在20几个左右。所以我们也是在积极的在推广我们台西国中游泳池的使用的几率。无这个救生员哈，啊，则隶属咱这个游泳池袂当开对外开放，吼，啊，这是即个就是咱游泳协会人来帮忙咱教练的训练，吼，啊，当互咱的乡民会当学习自救的能力，吼，啊，推广这个游泳的风气。这件课程为期14天，协会也鼓励民众来参加。平常礼拜一到礼拜五，你请来银线救生协会晚上的部分，他们会来训练。六日都是台北下来，10个教练，2个六日台北下来教他们。名额是准备是30个，最多50个。如果这50个来报名，我们那个圣手企业就提供。泳衣、泳镜、泳帽。协会表示，目前先协助乡亲学会自救能力，再来进一步可尽早解决救生员不足的问题，也希望透过这件活动推广游泳的风气。记者吴永平采访报道。